总统蔡英文的脸书有超过300万人追踪，不过最近啊 ，Instagram 呢也要突破了90万粉丝大关了，目前呢是89.5万位粉丝。那蔡总统呢就发出了召集令啊，征求了90万粉丝的 QA， 要拍摄影片，要回答大家的问题。学者认为啊，这一波操作呢不但可以一举冲高整个粉丝数量，甚至啊这89万很可能会超越目前呢在 Instagram 粉丝数有92万的台北市长柯文哲，成为了这个政治人物当中 Instagram 粉丝人数最多的。Facebook 的粉丝人数超过300万的总统蔡英文，突然宣告自己的 Instagram 追踪数就要突破90万，决定开放问答作为谢礼，这也是很多网红宠粉的方式。号召粉丝哈，它会确实会产生相当程度动员的一个力道，然后也会有相当程度的社群上面大声量的一种讨论，然后很容易就突破90万，那甚至呢还有机会超过柯P的92万。学者直接点名台北市长柯文哲为假想敌，因为他的 Instagram 追踪数更高，有92万。想突破这个数字，蔡英文这一波操作除了涨粉，更有其背后意涵。给问的一个操作来说的话，也能够建立他某种程度开明的一种形象，去创造一种话题延伸的一种讨论。或许是嗅到年轻人使用社群平台习惯的转移，蔡英文在2018年底才重启 Instagram 账号，也更积极经营社群，营造辣台妹形象，留下蛮多那种该处理没处理的事情。更多次和网红合作，参加伯恩夜夜秀的观看次数将近650万。不过，同样也挑战过网络节目的柯文哲，由资深艺人台智源担任一日幕僚的影片，观看次数更高达1600万次，几乎是个难以突破的数字。也显示这年头的政治人物，不只要会打选战，对空战更是不能松懈，抢年轻族群才是王道。华视新闻张志行、彭冠霖台北报道。